一切欲习官，胜过满朝佞臣。汉献帝受群臣威逼，被迫交出祖宗玉玺，没想到这最后关头竟然还有一位忠臣。帝王之玺，得之于天，岂能交于贼子？臣宁断头不交玺。总兵，你想殉葬啊？哼，千古骂名，万夫所指，便是你们的下场。曹洪顺手接过玉玺，把剑指向汉献帝，警告他如果还不下旨退位，就让他也血溅当场。谁敢杀朕？天下人都知道陛下一介庸爵，攀附朝中，毫无人主之福，如果不是魏王坐在你的身边，想杀陛下者何止成千上万。汉献帝吓得想跑，但无奈身后还有皇位，只好采取迂回战术。爱卿们呐，朕知道自己博才寡德，不堪为天下之主，可是高祖斩蛇起义，必胜拼杀，除暴秦，灭强楚，方可开创大汉天下。朕若失了祖宗江山，九泉之下以何面目面对先皇？没想到大臣们早就编好了一本图谶，上面说汉朝气数已尽，天赐曹家接手天下，让汉献帝入土的时候带着他。九泉之下一定能含笑心安了。秦党是汉路久矣，你们真忍心做此不臣之事？既然汉献帝都诚心诚意地发问了，那大臣们也爽快地告诉他，早在曹操过世之前，大家就想拥立他当皇帝了。可惜啊，先王天不假年，未及如愿，现在新王继位，仍是执意不从，但臣等宁可让先王斩了，也要推先王即大位。汉献帝虽然压力倍增，但头脑却依然清醒，他迅速捕捉到了一个关键信息，那就是曹丕不同意称帝。魏王事至于此，你又何意啊？汉献帝希望曹丕也和曹操一样，只想掌控自己，不想取代自己，可没想到曹丕的答案却让汉献帝大吃一惊。臣回府待诏。曹丕的态度斩断了汉献帝最后的希望，也让大臣们更加肆无忌惮。从与不从，陛下快发一言。看着眼前闪着寒光的宝剑，汉献帝彻底陷入绝望，他知道这400年大汉就要断送在自己手里。来人呐，草诏。汉献帝含泪写下一篇禅让书，但恐惧和不甘让他难以写出诚恳的言辞，字里行间也不免显露出一些无可奈何的感觉。听上去好像是魏王用刀逼着他禅让似的。殿下的意思是此恩不受，以绝小人之谤。遵命。